如何解决迷茫和焦虑？很多人告诉你行动起来，去看书，去健身。看书和健身真能消除你的迷茫和焦虑吗？不一定。能肯定的是，它能消除书店的老板和健身教练的焦虑。为什么你看书健身总是陷入间歇性踌躇满志、持续性混吃等死，越努力越焦虑的死循环？因为你的动机是逃避迷茫和焦虑。如果做一件事动机是逃避另一件事，就必然无法长久。就像你为了放下一段感情而开始另一段感情，注定不会幸福。迷茫是你在漫无目的的开车，焦虑是前方突然出现了大雾，你担心前面有坑，就松了油门。这时候如果有人说加油，你可以的，努力冲过去，你肯定不会停，只会靠边停车，考虑自己要去呢。但为什么同样迷茫焦虑的时候，有人对你说动起来，去看书，去健身，想也不想就照做？因为你太需要一个不用思考又看上去正确的目标来逃避迷茫和焦虑。我们大部分的焦虑往往是因为逃避焦虑而产生的，让你焦虑的一直都是焦虑本身。我们总是习惯用一个问题来掩盖另一个问题，用一个错误去纠正另一个错误，导致最初的问题永远无法解决。至于迷茫和焦虑的良药，绝不是盲目的去做点什么，而是停下来放空自己。每个人都会有一段非常迷茫的时光。我最迷茫最焦虑的时候，一个人去了郊区的老房子，没有外卖，没有快递，没有网络，没有手机，也没有书，只有一箱方便面和几个牛肉罐头，彻底切断外界联系，跟自己对话，跟自己相处。我想通过独处找到人生目标，彻底解决这个问题。但几天之后，我反而比以前更迷茫，更焦虑。唯一的区别是，这次我没法逃避，没法刷手机，没法看书，也没人倾诉，只能面对。当我无可奈何的迷茫和焦虑四目相对，才发现其实它也不能把我怎么样。就像一条拴着绳子的狗，你越躲，它越冲你龇牙咧嘴，但你要是阴着脸走过去解开绳子，它就会开始摇尾乞怜。这个杀手不太冷里面有句台词，小女孩问：人生总是如此艰难吗？杀手回答：总是如此。之前我一直觉得这个小女孩这样说太残忍了，后来明白这是在帮她。因为在荒诞的电影起码是有逻辑的，而现实经常毫无逻辑，比电影更荒诞。只有当你接受了人生总是如此艰难这个设定，才不会再为了尚未到来的艰难而焦虑。从今往后，任何事情在任何时间以任何方式出现，都影响不了你的内心，任你风起云涌，我自岿然不动。当你面对迷茫和焦虑，不再逃避，而是和平共处，当你清楚知道它就在那，看得见摸得着，但已经完全不受影响，即使你还是做着同样的事，工作、吃饭、社交、看书、健身，一切看起来没有什么不同，但事情已经有了根本的变化。你很清楚你的每一个决定不再是为了逃避什么，而是在有了清醒的认识之后做出的最好选择。也许在别人看来，你仍然是你，没有什么不同，只有你自己知道。正是因为看清了这些东西，经历了这些变化，你已经不一样了。人还是那个人，但你的内核已经变得更高级。迷茫和焦虑是人生的常态，他们无法被解决，也无需被解决。你感到焦虑，不是焦虑抓着你心不放，是你的心抓着焦虑不放。身上决定权一直在你手里，你不想被它影响，就可以不被它影响。迷茫和焦虑本身并不是问题，问题是你对待它的态度，而这个态度就是金庸笔下最强武功九阳真经中的一句心法口诀：他强有他强，清风拂山岗，他横任他横，明月照大江。你好好品品吧。受启发的记得点赞、关注四哥，每天分享大实话。